新加坡宗乡会馆联合总会早上举行第39届常年会员大会和第18届理事会的第二阶段选举，从20位候选人当中选出14位成为新一届的理事成员，其中南安和安溪会馆代表得票最高。总会会长蔡其生表示，总会将会继续为华社建立更多的互动平台。约150名宗乡总会会员、80多个会员团体参与了每3年一次的理事会换届选举。理事会选举分为3个阶段，第二阶段是以先提名后投票方式进行，在当场开箱计票。宗乡总会会长蔡其生在总结过去1年的表现时说，注意到新一代年轻人更关注包括环保、新媒体等动向。为了吸引更多年轻人关注环保，所以我们微电影大赛今年首次与国家环境局合作，增设了最佳环境主题奖。蔡其生也说，总会一年来还推动戏剧体验活动、论坛、美食文化节等活动，让参与者从多方面认识本地华族文化。